冰雪，你说这结婚本来应该是两个人的事情，但是自从你答应嫁给我那天开始，所有的事情都是我一个人在忙。你好像从来就不关心似的。我这不是要排练吗？冰雪，请一天假，就一天，咱俩把结婚证领了吧。 还有那个婚纱照，你知道那个老板他烦死了，三天两头给我打电话，其他的事情啊我都可以一个人解决，但是结婚照这种事儿，我知道了。哎，那你忙去吧，啊，我去把那个酒店的定金交了啊。 刘武，我跟你说啊，还是那句话，折要打，但是还得给我办体面了，不许让我丢人啊！兄弟，你放心，结婚这事儿我肯定给你办妥，包走身上。那行，那个我还有事先走了，你忙你的。啊，行，那我不送了啊，兄弟。天气也好啊，心情也好啊。薛总，薛总，哟，王总。 哎，您怎么在这儿啊？啊，我出差，谈点事儿。小薛，你实在是太不够意思了。你离开滨城也不打声招呼，是不是我得罪你了？没有没有没有，我这不是为了上次那事儿，有点不好意思。哎呀，事情都过去了。我说实话啊，你那件事做的，哎，算了，钱已经还回来了。 我还是把你当兄弟嘛，再说我也没把你怎么样嘛，啊，那倒是那倒是。哎，你现在告诉我，那笔钱你到底弄哪儿去了？哎，我可没有别的意思啊，我只是觉得有点奇怪。王总，这事儿你不问我，我也得跟您说。我跟你说啊，那钱我压根儿就没想过独吞，你知道吧？啊，我是想为公司弄个项目。 什么项目？赵总本身就因为丁雪音乐会中途退场的事儿非常生气，你说他都想撤资了，我怎么跟他提这事儿？所以啊，我就擅作主张把钱给砸进去了，就这么回事儿。哦，原来是这么回事儿啊！哎，王总，您那钱退回去了？哎，我那个钱赵总早就还给我了啊，并且还说了我一顿，说我介绍的人。 不靠谱，王总，我不靠谱，哎，是姓赵的不靠谱吧？王总，那姓赵的是什么心思？你最清楚了，是不是？你看他对丁雪那样，到最后都发展成死缠烂打了，什么人呢？嘿，看来你小子对人家丁雪那可是一片痴心呐。 我跟您说啊，我们准备结婚了。哦，真的？啊，难怪你小子这么豁得出去啊！你是真有本事，太有本事了，我佩服，实在是佩服啊！王总，您就别笑话我了。是真的，你小子不但抱得美人归，而且还让人家丁雪的前夫出面帮你解决矛盾，这天下恐怕只有你小薛能办得到啊！ 丁雪的前夫，开什么玩笑呢你？你挪走了那几百万呢？我可听赵总说啊，那可是人家丁雪的前夫出面帮你搞定的。嗯，不是，这事儿跟丁雪的前夫他有什么关系啊？你是真不知道还是假不知道啊？这关系老大了，要不然赵总能不追究你责任？ 不是不是不是，我现在有点乱啊，王总，你给我说清楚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好了，咱也别站这儿了，咱们进去找个地方坐下来慢慢聊啊。走走走走，哎，走吧，走走走走走。老伴儿，来，过来，喝两口水啊。
喝完了就去唱啊！啊啊！老齐。 婷婷今天情绪不高，可不，这来的一路上一句话都没说过，但是老师说的，过两天就该他唱了。他今天不练这歌行吗？那咱就不练音阶了，直接唱歌了。不练，就直接唱那个同一首歌。行，来，婷婷，来，大康爷爷这儿来，哎，老齐。 婷婷，走掉了。老齐啊，要不我看算了，我真有点不忍心了。现在我们不对他狠心，什么时候对他狠心呢？我得让他知道什么叫坚持，为什么要坚持，否则他这一辈子是没有希望的。 婷婷，姥姥在叫你，过来，婷婷同学。婷婷，没有问题的啊，你已经很有进步了，咱们多唱几遍，肯定没有问题的，好吗？ 送我回家吧，婷婷又闹情绪了。怎么了？我妈太固执了，非让她参加什么合唱团，结果，赶紧走吧。哦。冰雪。 怎么了？什么事啊？你快说呀！没事儿，你回去好好休息。真的没事儿？没事儿。那好，我回去了。我妈还在等我呢，你也回去早点休息啊。 走了。 听话，孩子，其实你今天已经很有进步了，你放松下来没有问题的。你想一想啊。 刚才你在康爷爷家里边，你不是每一个音阶你都唱得很准的吗？妈，你干嘛那么固执呢？我早就跟你说过，你看看他现在。是，我固执。你们谁都不固执。 我固执那是我有病，妈，我没有怪你的意思，我知道你是为了婷婷好，可是我们得面对现实吧。
你就忍心让婷婷一而再、再而三的受到伤害吗？你不心疼她了？我不心疼，我比你都心疼。但是我告诉你，这一件事情我必须要坚持到底。为什么呀？为什么呀？一个人他心里残疾了，他才是真正的残疾。这也许是我为他做的最后一件事情，绝不放弃。怎么还不睡呀、啊？快把眼睛闭上。爸爸，爸爸是坏人吗？不是，爸爸当然不是坏人了。那他为什么会坐牢？你听谁说的呀？牛东东。牛东东是谁啊？就是你们楼底下老牛的孙子，以前跟他同一个班的。爸爸会回来吗？会，爸爸一定会回来的。我想去看爸爸。顺，去叫爸爸。身体挺好吧？我挺好的。我爸呢？我爸的怎么样？你爸也挺好的。来之前我给他通了电话，他让我转告你，他挺好的。他让你在里头好好的，别牵挂他。外面都挺好的。你那房子，我也会经常去打扫的。妈，你们还没搬过去住吗？是你的房子。妈，你就这时候了，你还分什么我的您的？我在信里都写的很清楚了，你们就搬过去住吗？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但是我不瞒你说，我搬过去住。我心里头很难受，住的也不安生。妈，您是不是还不肯原谅我？我真的是真心诚意的。光明啊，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，咱们谁也不再提了，好吗？你好好的，啊，放心。妈，你别难过，我想跟小雪聊聊。
跟姥姥到外头去。爸爸想跟妈妈说两句话，先跟姥姥出去吧。啊，咱们一会儿再过来。听话。爸爸再见。听姥姥话啊。是不是还是不肯原谅我？原谅怎么样？不原谅又怎么样？那你们为什么不搬过去住啊？是不是我们搬过去住了，你就心安理得了？小雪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妈那儿那房子毕竟不方便，她现在身体越来越不好。你们搬过去住，这总归是好一些嘛。该不该过去住，用不着你操心。我知道这样，你心里能够好受一些。可是你考虑过我的感受，我每次经过那个小区，我都不敢停下来。那个房子里每一样东西都留着过去生活的痕迹，桌子、椅子、沙发、电视、锅碗瓢盆，甚至是马桶坐垫，每一件东西都会像刀子一样扎在我的心里。你就是想让我不好受是吗？你轻松了，一了百了。可是我呢？我能像没事一样继续在那里生活？你说什么对不起？是，这段时间我说了太多对不起了。那就这样，把东西都换了，能换的都换了，然后你们搬过去住。东西是可以换，可是记忆能换吗？你以为我跟你一样吗？说换就换？小雪，你别难过，我都已经这样了。别跟我一般见识，我一时半会儿回不来，可你的生活还要继续，你也应该继续你自己的生活，就算不为了你自己，为了妈，为了婷婷，你也要好好考虑一下，不是吗？该怎么过我自己知道，用不着你操心。
走吧，走吧。怎么了？我不想去。哎呀，孩子，咱们昨天不是说的好好的吗？怎么就不去了呢？我唱不好。怎么叫唱不好？你平时在康爷爷家里怎么唱的，到那儿你就怎么唱，知道吗？看着姥姥。妈妈呢？妈妈不去，姥姥带你去，听话啊！快，穿那么漂亮的裙子走。听话，哎，相信自己。怎么跑这儿来了？不用排练啊？我跟单位请假了。哦，那是不是去领结婚证？我昨天去看许光明了。应该的，毕竟他也是婷婷的亲生父亲，是吧？没关系。薛丽君，我怎么了？我心里放不下。放不下什么？我心里放不下许光明。我就知道结果一定会是这样。我知道这对你很不公平，但是我真的不想再欺骗你了，我也不能欺骗自己。我曾经以为自己放下了，但是我发现我根本就做不到。我知道你对我很好，你也是真心诚意想给我幸福的，可是你知道吗？其实这些天我一直都有预感，我一直在逃避，我不愿意去相信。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，你怎么恨我都没关系，但是我真的不能再欺骗下去了。雪，不需要这样。雪儿，你的选择是对的，我说的心服口服。只有许光明这样的男人才配得到你，我不配。你别这么说，真的是我的不好，都是我的原因，对不起。许光明跟你见面，我跟你说了什么呀？真的跟他没关系，他什么也没说，是我自己造成的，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他什么都没跟你说？他就跟我说了一些家里的事情。他真的没有诋毁你，他反而劝我跟你在一起，说你会带给我幸福的。冰雪，你没明白我的意思。什么意思啊？冰雪，你知道赵总为什么会放过我们吗？你怎么突然提这个？因为这件事情就是许光明他出面帮我们解决的。这不可能，许光明跟赵总没有任何瓜葛，再说他连赵总是谁都不知道。是啊，
他是不认识赵总，但是他认识赵总的朋友。赵总的朋友就是李梦竹的父亲，也就是李梦竹的父亲出面帮我们偿还的这笔钱。这就更不可能了，这姓吕的凭什么替我们还钱啊？当然不会无缘无故，他跟许光明做了一个交换。交换？什么交换？具体的我也不清楚。你都是听谁说的？王总，他前两天来这里出差碰到我，亲口告诉我的。那他没有跟你说是拿什么做交换吗？他也不知道具体的情况，所以丁雪，你的选择是对的。许光明这样的男人值得你为他这么做，我说的心服口服。扪心自问，我做不到。我甚至害怕失去你，连真相都不敢告诉你。丁雪，我一直以为我在你面前还算得上是一个男人，甚至我以为这个世界上没有人比我会更加爱你。但是在许光明面前，就像一个狗屁。你别这么说自己。我说的是真的。雨轩，你知道吗？这些天我的心里一直特别的煎熬，我害怕失去你，我不敢告诉你真相，我活得就像一个跳梁小丑一样。现在好了，什么都说出去了，心里边轻松了，也踏实了。雨轩，踏踏实实回到许光明身边，他值得你为他等待。也许只有他能给你真正的幸福。对不起。对不起。其实你不用来的，我已经不怪你了。我来不是来请求你原谅我的。不存在原谅不原谅，在这儿我想了很久，也反思了很久。这件事儿不能说完全怪你，我自己也有责任。
所以以后你不用再有歉疚感了。我永远都不会原谅我自己，但是光明，我对你的感情是真的，这一点请你一定要相信我。我相信，我完全相信。可是这些都过去了，都结束了，以后我们不再提了。你呢，还年轻，把这些该忘的都忘了，以后好好的重新开始新的生活。我马上就要去澳洲读书了，我今天来是来和你告别的。挺好，去了新的地方也换个新的心情，到了那边一个人多保重。你也多保重。放心吧。回去吧。杨老师，钟老师，不好意思，再稍等一会儿。他姥姥现在给他做思想工作呢。你说这是何苦呢？这么为难孩子。就是啊，我发现齐老师这人也真够固执的。刚开始啊，我也是这么认为的。但这齐老师啊，也有他的用意。他呢是想突破婷婷心理这一关，也是用心良苦。唉。就再怎么也不能不顾客观存在的实际情况呀。嗯，再多给一次机会喽。真就最后一次机会了，魏老师。行行行，我跟他们说好了，就这一次啊。嗯。婷婷啊。勇敢一些，老师们都在等着你了，进去吧。嗯，听姥姥话，只要你心情放松，没有问题的。姥姥，我想回家。咱们唱完了，咱们就回家，好不好？我唱不好。唱不好没有关系，没有通过也没有关系，但如果什么事情我们不去试一试的话就放弃，那才不好呢。姥姥答应你，你唱完了我带你去见爸爸。爸爸知道你今天这么勇敢，他会很高兴的。没通过爸爸也会高兴吗？高兴，爸爸喜欢的就是一个勇敢的婷婷。嗯，是不是结束了？还没开始呢。婷婷啊，听妈妈说，你要是不愿意啊，我们就不参加好吗？你添什么乱呢你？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准备唱什么呀？同一首歌。告诉我你怎样走过。
此铭刻，在阳光灿烂欢乐的日子里，我们手拉手相识的太短，星光洒满了所有的童年，风雨走遍了时间的角落，应该的，妈。我想跟光明单独说几句话。哎，好，甜甜啊，快跟姥姥出去，爸爸妈妈要单独说会儿话啊。嗯，哎，来，坐吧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什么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冰城姓赵的那笔钱，你跟李梦珠的父亲做了什么交换？你把他们放了，这就是最好的办法。只要你肯合作，他就不再追究你前妻的责任。没做什么交换。你们到底交换了什么？真的没什么，你不需要知道。不，我必须知道。你告诉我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真的不需要知道。我想知道，你必须要告诉我。这个事情已经早就过去了，你知不知道都没有任何意义。现在你什么都不需要想。好好生活比什么都重要。你觉得我还能好好的生活吗？告诉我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徐光明，我是你的妻子，难道连我都要隐瞒吗？咱们早就离婚了，离婚了也是，永远都是。你跟薛丽君怎么了？我们结束清楚，我希望你的心里清楚。我要跟你在一起，不管你受不受得了我都要跟你在一起。
小夏，你能这么说，我很感动。但是你要知道，我在这儿还要待上三年呢，三年，你能不能不要冲动？我不是冲动，除非你真的不爱我。 什么？离开以后，就别再回头。幸福的日子我们经过，未来的生活彼此承诺，就让我们的。